尊敬的各位同修大德，大家好。今天我们研讨《太上感应篇》汇篇，请看第20计“正己化人”。请各位同学翻开课本276页第二段，宋司马温公。忠厚正直，名闻海内，其居乐也，风俗为之一变，莫不敦上明节，修坦厚利，人人之谓廉耻。后生一行一事，必相戒曰：无为不善，恐司马端敏所知。好，我们来看字句解说哈。这个其居洛也呢，这个洛是洛阳的简称。好，那么敦上明节，敦上明节呢，这个敦上两个字呢叫推崇，崇尚啊。那么明节呢，就是一个人的名义跟节操，啊，那么修坦获利，修呢就是以为耻辱啊，不愿意谈钱，获利呢就是钱啊。那么再下来这个无为不善，无为那就是说不要做啊，不要做不好的事情叫无为。那端敏呢？端敏，司马端敏呢，就是司马温公的另外一个称呼。端敏的意思呢，就是正直聪明。因为司马温公呢，他司马光曾经在宋神宗熙宁3年，以端敏殿学士奉派到永兴京，在今天的陕西西安当知府，所以呢。啊，又有人称他叫司马端敏，他是端敏殿的学士，这个意思。那么我们来看这一段的白话解说，啊，宋朝的司马温公，啊，就是司马光，他呢为人忠厚正直，他的德风呢啊远近闻名，叫名闻海内，啊。那个是指海内呢，就是指说国内的意思啦，啊，远近闻名，啊，他呢居住在洛阳的时候，当地的风俗呢为其所改变，啊，一个圣贤住的地方呢，他的德行呢会改变当地的文化啊气息，那么莫不。尊上明节，就是没有不崇尚节操、爱惜名利的，也不好意思呢，谈财力的事情，就是谈获利的事情，啊，大家呢不会互相争利，啊，那么人人呢都知道敬畏，啊，知畏就是知道啊因果，或是呢啊。这个敬畏法律，而且呢有廉耻心，啊，就不敢去做坏事。后生一行一事呢，那么他的后代子孙呢，他想要做一件事情呢，都会互相告诫的说，不要做不好的事情，不要做坏事。恐怕呢，司马端敏呢会知道，就司马温公呢会知道这个事情。那么这一段的一个重点就是说，啊，为什么司马光住在洛阳呢？那个地方风俗为之一变呢？啊，那么这个地方呢，我们就要来引用呢，啊，《秦书资料》里面有这一段的开示。为什么圣人能够这样呢？啊，就像净空法师现在在提倡三个根一样，在提倡传统文化。一样道理，啊，虽然净空法师呢，他人在香港讲经说法，但是呢，
他只要一提上这个三个根呢，那么全世界所有这些呢啊学佛人士以及呢学这个儒家的这个传统文化的这些弟子呢都能够响应。啊，你看在大陆呢啊这些陈大慧老师啦、刘树云老师啦、啊陈静怡老师呢啊还有很多很多这些传统文化的老师，他们大力的推动啊这个传统文化的论坛风起云涌的展开。啊，所以呢影响的层面非常的广。啊，你看这个大陆国家领导人呢啊这个习主席呢，他到欧洲去参观去访问，他特别强调呢中国传统文化。那么这个汤恩比呢啊博士也讲，唯有这个中国的孔孟思想呢它可以救全世界。啊，所以你看现在啊在中国大陆呢啊我前几天听啊他们讲呢，他说现在把这个传统文化的课程呢也列入了这个小学国中跟高中的课程。所以啊司马温公呢他住在洛阳，能够改变当地的风俗，在《前书之略》里面就有这样提到，他说先王之人有好善上德之性，先王就是我们老祖宗我们的祖先这些智慧啊，我们的孔孟思想，这些就是我们的先王，就是我们的老祖宗，他们知道我们的人性里面呢有好善上德之性。因为呢如果用佛家的解释呢，人人都有这个如来智慧德相，只因妄想执着而不能证得，也就是六祖大师所说的何其自信本自清净，何其自信本自具足，这个本自具足呢跟本自清净呢就是好善上德之性。所以儒家呢从这个角度来谈的话呢，其实跟佛家讲的其实是无二无别，这是不二的，而又呢贪荣而重利。老祖宗知道呢人都有这个善良的一面，人之初性本善，人之初性本善就是好善上德，性相近习相远，那个性相近呢本性都是一样的，本性都是呢都有这个如来智慧德相，但是呢性相近习相远，那个习相远就是下面这一句话，而又贪荣而重利。贪荣是什么意思？贪慕荣华富贵啊。重利呢就是什么，我们讲说啊重利轻义，利益在当头的时候呢就忘记了人人都本有的这个觉性跟智慧，这个本质清净的啊这个佛性跟觉性呢，在六根接触六尘的第一念没有问题，那个是见闻觉知，但是第二念呢啊就是升起无明烦恼习气了。我们说一念无明生三系，境界为眼长六珠。我常常比喻的，你喝那个酸辣汤，吃那个酸辣汤，你那个第一口舌根碰到那个味层，你知道它那个是热的是冷的是温的，那个知就是我们的灵知性了。三十系列里面讲的灵知性呢，就是我们本有的见闻觉知的妙用，就是我们的自信。但是第二念的时候呢，我们就守不住了，因为为什么？我们没有三昧啊，我们没有定慧等持啊，我们没有禅定智慧啊，所以第二念的时候呢，那个妄想分别执着就现前了，那个烦恼习气毛病就来了。那么第二念是什么？
就是分别执着啊。哎，这个酸辣汤是冷的，没有热腾腾的。我们的习性呢，告诉我们说，热腾腾再加点辣椒跟胡椒粉，哇，很好吃，对不对？那是什么？那是我们的习性啊，那是我们的毛病啊，我们习惯养成啊而不自觉啊。所以呢，禅宗里面讲说呢，知见立知即是无明本。那个知见呢，如果能够保持不动，所知不动，那是三昧啊，那是甚深禅定啊。那个见闻觉知啊，清清楚楚，明明白白，本来是内不动心，外不着相，但是第二任起来的时候呢，那个知见在立一个知，本来第一个知呢是佛知佛见，清楚明白，那个就是我们本有的觉性，就是好善上德之心。但是第二念呢，知见立一个知，我知，我要，我贪，我爱，我嗔，跑出来了，我爱就出来了，我贪也出来了。如果没有的话，那就我撑啊，哎，老板，这一碗我不要，我要热的，我不要冷的。他不给你煮的话，你就我撑啊。你一定是这样的反应，为什么？因为毛病习气呢，在阿赖耶识里面，种子起现行，现行新种子，这些都是累世以来所累积的习气毛病的阿赖耶识的种子。所以第二念呢，知见立知即是无明本，就是烦恼的由来。那圣人知道，先王知道。所以我们佛家讲啊，勤修戒定慧，熄灭贪嗔痴。习气毛病这么重，这么重怎么办？来认识佛教，来三皈依，来受五戒，三皈五戒，三学六度，修戒定慧三学，修六度菩萨万行。那我们透过忏悔，透过持戒，透过改过，学习这个三个根啊，《弟子规》《太上感应篇》《十善业道经》。这样的话，慢慢的就可以把我们那个习气，那个贪荣而重力，就是我们的明文力啊。贪荣而重力，事实上就是什么？就是自私自利、贪嗔痴慢力、明文力啊，五欲六尘。所以儒家的圣贤也知道这个道理啊。所以呢，贵其所上而易其所贪。任何一部我们传统文化的善书，伦理也好，孟子也好，大学也好，仲庸也好，秦师制药也好，所有看的就是在讲这个重点，贵其所上，易其所贪。来呢，显扬显花，开发他本来这个性德，这个好善上德的这个性德，善的一面给他先开发出来。我们讲善有善感，恶有恶感，而意其所贪呢？意就是什么？压制、降服、调伏他的习气，他的贪欲。所以为什么我们要学习伦理道德因果？你写伦理道德，你就不愿意去做那个坏事，不愿意去做那个恶事，不愿意修以做那个恶事，修以做那个坏事。但是你如果明白因果，你就不敢去做那个恶事。贵其手上能够把他的性德开显出来，能够把他善的一面开显出来，那么礼让心，故礼让心。那么礼让的心呢？礼让的心，就能够呢，
发展出来，心就是兴盛的心，就是发展出来。意己所贪，能够调伏压制他的贪欲习气，那么他的廉耻心呢就会存在。这个呢是在父子呢见子四十九里面呢有这一段经文。所以呢，司马温公住在洛阳，能够改变那个地方的风俗，就是因为司马温公他用的就是先王的这些啊，我们刚刚讲的崇尚这个善良跟上德的这一面，他用这样去教化众生啊。那么再下来我们看第六点，为什么圣贤会这样做，就是其实只有里面讲的自明之道呢，勿独以教也，还是要教化。今天呢，科技这么发达，媒体网络这么发达，物质生活呢不断的提高呢，大家在追求物欲的生活呢，往往会丧失了我们本有的这一种清净的佛性。也就刚刚讲的，崇尚那个善的跟德行的那一面呢，啊，就会消失掉，所以必须要透过教育。但是老法师说呢，啊，圣贤呢是教育出来的，好人也是教出来的，坏人其实也是教出来的，坏子孙也是教出来的，好子孙也是教出来的，所以建国精明呢，教学为先，一定要透过教育。所以你看陈大慧老师他们这些菩萨，陈静怡老师在大陆不断的讲女德，陈大慧老师他们在举办这个圣贤教育这些论坛，你说也没有感应到教育，有影响层面太大了啊！把人性善良那一面开发出来，把孝顺的那个天性开发出来，把那个恭敬心开发出来，这就是教化。所以治理老百姓最好的方法不是法力，不是武力，是文化。文化的力量影响太大，而且是政法的力量影响更大。这样呢，你就一心一意的去推动教化，你就能够改变这个民风。就这里讲的，让民众呢能够敦上民节，他呢就修谈厚利，那么人人就知因是果，能够知道礼义廉耻。比如说陈大慧老师他曾经在这个论坛里面，他提到两个影片，一个介绍韩国父母死掉，那个儿子呢在坟墓旁边呢啊，还锁上三年的，还有这个风俗。那你看这个影片的人，你会不会感动呢？这本来是我们中国传统文化，那现在为什么失去的呢？那有人就会去学习这个精神。我昨天听老法师在开示讲无量寿经科注，老法师也是这样啊。他的老师张家大师往生的时候，老法师也是在他旁边锁目啊。所以呢，一定要靠教化。那另外陈大慧老师他也有提到一点，说这种民风的这一种民风的影响很大。好，我看那个影片里面呢，他也有提到说啊，穿得很清凉的衣服，在孔庙旁边出现，在那边拍那个广告影片。那陈大慧老师就不以为然，说不应该在这个地方拍这种影片，因为这个地方是讲伦理道德的地方啊，孔庙是讲伦理道德的地方啊，怎么可以在这边穿清凉的衣服，这边拍广告片呢？那这个呢，就有教育的作用。以后呢，看到的人在那边呢，就修以谈到这个修谈获利，他会知道廉耻。但你要教育他，他才会知道廉耻啊。所以孔子说，
在还没讲孔子说以前呢，我就讲一个案例是台湾发生的。这个事情对我们的人，台北的人心呢，甚至全台湾的人心呢，影响很大。包括我呢，都受到很大的震撼。这么多人啊，在讲传统文化，这么多人在讲佛法。台湾的佛教不能说不兴盛，啊，你看我们的电视台里面这么多，100多台，里面还有佛教电视台，可以算得出来就5、6台佛教电视台，哎，也不过2000万多个人口而已啊。那台湾的现在的年轻人跟全世界的年轻人都一样，受网络的影响很大。所以老法师说，我们正法的力量应该透过网络电视去影响人心啊。你不影响人心的话，那魔的力量就透过网络力量去污染人心了。就小孩子他不能够辨别是非啊。人之初是性本善的，那你是看什么样给他的环境呢？他们喜欢上网啊。随便都可以上聊天室啊，可以上色情网站啊。我们台湾叫聊天室啊，我不晓得国内叫什么，对不对？你看我们的一个大学生叫郑杰，家庭环境很好，也是住在一个豪宅里面的，我们新北市的这个豪宅里面。他竟然从小时候就有念头想要杀人，你说可悲不可悲啊？那我们的教育功能在哪里呢？所以当他那一天在几个月前，他当那一天准备要杀人的时候，哎，他是念我们中部的一所名校，哎，大学呢，私立很有名的一所名校呢，老师都没有发现出来。只有他在网络上跟同学讲说他想干一件惊天动地的事情，没有一个人发现出来。但是他已经有很怪异的一个行为，怪异的思想，在他的网站里面就有被发现。然后那一天呢，他准备杀人的时候呢，他就从我们台北市的啊板南线，就是板桥跟南港这一条捷运线，它是我们台北市捷运系统里面运量最繁忙的一条捷运线，它特别挑这一条。然后呢，因为我们台北市跟台北县，就是以前的台北县，现在叫新北市，中间隔了一个淡水河，就是我们台北市旁边一条淡水河。那么这一条板南线呢，是会经过淡水河的地下，穿过去，到新北市的板桥。那从这个龙山寺，龙山寺前面有个很有名，我常提的观光客必到的，也是我们的信仰中心，观世音菩萨在那边呢。龙山寺呢，你说观世音菩萨会不会流眼泪？会流眼泪啊！佛陀讲说，他是每一个众生都是罗诃罗啊。罗诃罗就是佛陀还没有出家以前，他的儿子叫罗诃罗，后来也出家了。佛陀跟活菩萨都一样，把众生当自己的子女啊。大势至菩萨念佛圆通章里面讲，如母一子啊。结果这位年轻人，正信的这个年轻大学生，竟然是在龙山寺前面的卖场买两把小钢刀、水果刀，一大一小。然后我们这个板南线呢，从龙山寺到这个板桥那个新埔站呢，这样中间经过淡水河呢，中间最长3分钟嘛，五分钟，报纸讲3分钟了，啊，他利用这个短短的3到5分钟里面杀死4个人，伤了25个人。听说有一两位还在滑手机，
怎么被杀都不知道，这样一捅捅下就死掉，就手机滑掉，人命也滑掉了，那是多么悲哀啊！他怎么死他都不知道，那么多可怜呢、啊？所以这个污染的力量，这个恶的种子，你必须要给他净化跟教育。所以我曾经碰到一个企业家，他相信《弟子规》，他相信《太上感应篇》，他知道人之初性本善，他就跟我讲这个问题。他跟我讲，黄警官，他说这个正解是本身是病态，他生病了，他是被这个社会污染的生病的病态。他说如果不从教育下手，还会有很多的正解免，我们台湾叫正解免，就是像他这种行为的人，我们称叫正解免。因为这个杀人，这个大学生叫正解嘛，偏偏又叫结印的结，你说怎么这么巧？他这个行为是让整个人跟人之间的互动跟信任完全荡然无存呢，很可怕呢。我听报纸讲啊，那一段期间板南线都没有人敢坐这个结印车啊。每一个人上车都带着雨伞啊，为什么要防身自卫啊？每一个人上车先看对方眼神不对，你看我们本有那个习性啊，贪嗔痴慢疑，那个疑就跑出来了，人的善良一面都不见了，只是因为这样的一个恶的一个习气一个行为。所以不管是父母，不管是从事教育的老师，乃是以我们这从事多元文化教育的老师，我们都要深切的反省，为什么社会上会出现这样的一个大学生？你看他杀死人以后，他的父母向媒体、向大众、向往生者跪哭啊，跪得一直哭啊，他不晓怎么办，他家里环境很好。他不愁吃不愁穿呢，所以我那个企业家的朋友跟我讲一句话，他说：“照理讲，人呢，因为那个可能也是我们吃肉的关系啊，我们的血液里面事实上是有腥臭味啊，腥味啊，腥就是很腥臊的那种味道。”他说这个正解在杀人的时候竟然闻到那个血的味道，他说他很兴奋，你说这不是病态吗？他完全被网络那个媒体的把他污染的，后来报纸把他秘密讲出来，他这个正解这位学生每天沉迷在什么格斗游戏，就是那个电脑游戏，大陆叫游戏机啊，就网络那个电脑游戏里面有一种叫格斗生存游戏。什么叫格斗生存游戏？就在网络上杀人嘛，杀人就是把他干掉，把他杀死掉嘛。所以有一次我在看那个陈大卫老师啊，他们那个圣贤教育改变命运里面有一位家长在分享那个道理，分享这个心得，他就说他儿子啊在拿那个玩具枪啊，然后就跑来跑去，说指着他妈妈说：“我杀杀杀杀，我杀杀杀。”他妈妈还搞不清楚，因为他妈妈没玩这个电脑游戏啊。他说：“小明呢？你在玩什么？怎么杀杀杀？”他跟他讲说：“哎妈，你落伍了啦。”他说：“为什么落伍？”他说：“杀杀杀是我们最时髦的名词。”他把网络的虚拟世界搬到人间来。所以你看现在小孩子在沟通上，在待人处事上，在行住坐卧，在言谈举止啊，通通是失去这个本有善良的这一面。所以孔子就跟我们讲了，孔子在这么久以前他就讲这句话了，孔子曰：“导之以政，齐之以刑，民免而无耻。”这什么意思？所以你要来管理这些老百姓，你可以用刑法去惩罚他，刑法来惩罚他，啊，民免而无耻，就是民众可能，啊，
民众可能是怎么样？他可能不会去触犯刑法，免于刑法就免于触犯刑法，但是他不会想到这是可耻的，明免而无耻，他不会觉得可耻。导之以德，齐之以礼。如果你用道德来教化他，你用这个礼义呢来作为一个人心的教化方法，齐之以礼，那么有耻且格。所以你用德行来教化人民，用礼义来管理人民，人民不但守法支持，而且能够改过向善。就孔子已经点出来，你要信也罢，你不信也罢，事实是这样的。所以呢，这一段里面呢，啊，老子也曾经讲过这句话。老四称呢，老四就是老子。老子说呢，法令之章呢，盗贼都有啊。这个在《史记》下篇里面卷十二里面有提到这一段了、啊。法令之章，盗贼都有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法律政令呢，亦繁复，亦苛刻，你规定的很详细好了。但是呢，走法律漏洞的盗贼反而愈来愈多啊！哈，就是我们讲的呀，你上有政策，我下有对策啊！哈，所以呢，还是一句话，必须透过教育跟教化，才能够根本改变啊人心，让每一个人都能够像司马温公在洛阳一样，人人敦上明节，修谈厚礼，人人知音是果，知道礼义廉耻。啊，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下一段的这个经文哈。雍丘令刘举以礼义化民，反宋者治，必和言切信曰：愤恚可忍，宫廷绝不可入。使归更思，宋者感悟，则各霸气，大化其属。民德归后，夫听礼持诵，本以为民，能有任法太过，而又不知下情，往往坚持至死者，何如谦虚平素之，唯得勤宰。那么我们来看这一段的字句解说哈。雍丘令，雍丘呢是古代的一个县名，啊，就是今天的河南蓟县，河南蓟县。那么刘举呢，刘举他本身呢是东汉的时候的人，啊，他也是蓟县人，他担任过雍丘的啊县令。他呢在担任县令期间呢，他是用礼让教化。而且呢，会呢推举贤良的人呢，啊，方正就是刚正的人，来做这个官员。啊，他的本性呢，啊，非常的正直。亮呢，就是他的公正廉明。这个是呢刘举。那么宋呢是诉讼。切就是恳切，切信就是恳切率子。啊，愤恚呢就是我们讲的愤怒，啊，怨恨。民德归后呢，这个后呢就是归于忠厚。持诵呢就是诉讼。能有任法太过，这个任就是使用法律呢太超过，太严苛。而不知下情呢，就是不知道民众的冤起，民众的实际详情，啊，不知道群众的情况。何如就是用反问的语气说，为什么啊？啊，不这样呢？啊，这个意思，啊，就是说不如啊，不如要怎么样比较好，是这个意思。那平素之呢？平素呢，就是持平宽厚。
那我们来看这一段的白话。雍丘县令刘举以礼义来教化百姓，凡是打官司的人来到县府，他一定和颜悦色的来恳切教训他们说，来训诲他们说，愤怒是可以忍耐的，但是宫廷呢，我们现在讲叫法庭呢，一定不要进去啊，但法庭绝对不可进入。所以他叫他们回去反省思考一下要不要打官司。那么很多诉讼的人呢，都经过他的教诲以后都感动而醒悟，折个罢计，就是后来都放弃的撤销的告诉啊。所以我们说公文好修行就在这里啊。那么刘举这种作为呢，大化民间的风俗，民心呢，民众的德性呢，慢慢归于中后。那么说到官吏听讼诉讼所说的言辞，本来是替老百姓解决问题，本以为民，就是为民众解决事情的，解决这个纷争的。但是有一些官吏呢，我们讲叫法将，就执法太过分啊，又不深入了解民情，往往使讼案呢一直打到死掉了还没办法解决。这个是有不是没有。那为何不以谦虚的态度，平素就是平等宽恕的心情来处理呢？使老百姓呢因为调解而够得情理而安心呢？那么这一段里面呢啊，有提到，特别提到说混会可忍。我想呢，我们《金刚经》里面讲一切法得成以忍，我们儒家讲呢，士可杀不可辱，对不对？士可杀不可辱，你可以杀我的头，但是你不能侮辱我。所以一般呢，坦白讲，我们最难修持的六度里面呢，你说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呢？啊，波罗不算了，波罗算是你前面五个修好的，波罗就一定会开嘛。这前面五度里面呢，其实最难修的就忍辱。在我看来，最难修是忍辱。啊，那尤其是像啊，父母兄弟姊妹之间，还有朋友之间，最难修的还是忍辱。啊。所以呢，这个地方我就来探讨一下说，好，我们上次有提到一个公案，就是这个也是忍辱啊，这个案子上次我有提过，好，就是发生在我们台湾省宜兰的四名兄弟啊，他们回去老家过端午节，那父亲已经死掉了，那母亲呢在最近才死掉啊，因为母亲呢，她是发生这个啊车祸嘛，死掉了。所以母亲车祸以后呢，那就有赔偿金嘛。那为了这个母亲死掉以后要分配遗产，四个兄弟呢，就在他们父母辛辛苦苦所建立起来的老家的庭院这个广场，四个兄弟呢在那边过端午节。这个老大呢跟老幺呢，就是最小的弟弟呢，为了这个土地的分配，父母的遗产的分配，跟这个母亲的车祸的赔偿金到底要怎么分配起冲突。那哥哥呢，这大哥的人竟然从地上马上捡到一把西瓜刀猛砍小弟啊。我们讲说这个子女都是父母的遗体啊，那么你砍了父母的遗体，就是砍了这个小弟，事实上就砍了父母的心啊。啊，结果他砍到什么呢？砍到那个刀刃变形，几个兄弟反应不及，小弟呢就被杀死了。
这个地方呢，我们就是这个标题讲说争产兄砍死死弟，兄砍死他的弟弟以后，胡龙耀要自烧，就不能忍辱嘛。所有的一切纷争都来自于不能够忍辱。所以为什么《金刚经》里面讲一切法得成一忍？我们常常讲过佛陀在因地的故事，佛陀跟割力王那个故事啊，我们讲了很多遍了。割力王是暴虐的意思，他的兵徽非常的仰慕佛陀，佛陀为他们开示如何远离五欲六尘。割力王醒来说，佛陀不应该动淫念啊，欲望的心不应该有欲望的意念，或者说我没有动意念。那割力王就说，五通仙人都还有会动意念，你怎么可能不动意念呢？佛陀当时在因地的时候，他已经证得忍辱波罗蜜了，他说我真的没有动意念呢。他说好，他就拿起刀割佛陀的这个耳朵啦、手脚啦。他说那你会不会起嗔恨心呢？佛陀说我没有动意念，一如我没有起嗔恨心一样，而且我这样成佛我一定要度你，就是佛陀这一世的敲春如尊者。所以无量寿经呢，大经解里面啊，无量寿经的这个千亿测尽第三十三品里面有跟我们提到这句话。他说世间人民呢，父子兄弟夫妇亲子当相敬爱，无相生疾。兄弟姊妹之间呢，常常坦白讲，包括夫妇夫妻，包括这个亲属之间，还有兄弟父子，应该要互相敬爱，不要互相呢生疾，就起嗔恨心，不要嫉妒，这一点很重要。不必嫉妒，其实一切的争执跟纷争呢，也是来自于嫉妒。比如说你哥哥比较有钱，弟弟就嫉妒了，对不对？虽然是同一个父母生的啦，但是嫉妒这个习性每一个人都有啊。所以我们在拜那个旃茶忏的时候，旃茶忏里面地藏菩萨特别告诉你，要叫你发愿永守嫉妒之心，永远要舍弃这个嫉妒之心呢。这个嫉妒呢，在我们修行路上是非常障碍菩提的。你不要说是一般的民众，你佛门里面都会嫉妒啊，对不对？你像佛陀在因地的时候讲经讲得很好，那么佛陀他的这个堂弟啊，提婆达多啊，提婆达多在过去生的时候呢，啊，在跟佛陀在修行的时候，提婆达多的时候是外道啊。那佛陀很会讲经说法，讲得非常好啊。所以呢，提婆达多在那一世就嫉妒了，他嫉妒的这个佛陀讲经说法比他好，因为他的弟子都跑去听佛陀讲经了，他当时就发了一个恶愿跟恶念头。他就来生他世呢，我就会投胎做你的亲戚，甚至到你的僧团破坏你的佛法。那就是佛陀这一世的提婆达多了，在佛陀的僧团里面跟六亲比丘严重的违反戒律跟破坏活佛僧团了，还想害死佛陀啊。所以这个就是嫉妒心产生的，嫉妒心呢也会增长贪爱心跟嗔恨心，我们的贪嗔痴三个毒。所以无量寿里面告诉我们说，要有无相通啊。有钱的兄弟也好，姊妹也好，要去帮助没有钱的人啊，对不对？像我姐姐以前早期的时候，
啊，做美容院没有钱呢、啊，那我们夫妇就怎么样？我们就拿钱帮助他，让他开美容院呢、啊，让他可以养家糊口啊。这就是什么？要做到有无相通啊。所以呢，兄弟姊妹之间呢，啊，无得贪喜，不要有这种兼贪、可惜、舍不得。哦，我们说呢，大人要大量，啊，有容乃大，啊，量大福大。所以呢，不要这样兼贪、可惜、舍不得。颜色长和，那么在调和声色方面，在言语表达这方面呢，我们常常会疏忽到这一条，就是颜色呢，颜色就是说话的语气跟表情呢不太好，这颜色要长和。这个呢，这个很不容易做到。像我早期的时候，我有一个亲戚呢，啊，他的这个毛病习气就很重。那我自己也在这边忏悔。我早期的时候，我其实我修得也不是很好。那么每次接到他的电话呢，我就会起烦恼心，就是言说不能长和，那讲话语气就不好。现在就不错了，像他打电话来呢，我就很有耐心的呢听他讲完。那问他要问什么问题，我就会一一无意识的答复他。这叫什么？颜色要常和。所以这个叫什么？既修德显性德。哈，莫相违逆，不要互相忤逆，不要再互相去刺激对方，这叫莫相违逆。啊，那后使心争呢有所挥怒，就提到我们这里讲这个主题啦。也是因为大家彼此兄弟之间，像刚才讲那个兄弟为了车祸的赔偿金问题、分配的问题跟父母的遗产的分配问题，一定会争执的嘛。因为我们习气毛病里面就会自私自利嘛，就会贪嗔痴嘛。所以呢，这个时候就什么，祸时心争，这样就会争辩呢、啊，就有口舌之争啊。所以我记得我父亲往生的时候，做完告别式，那因为父亲往生的时候，难免亲戚朋友都会送一些我们台湾讲的叫做礼金嘛，白礼嘛。那么亲戚朋友里面难免都会礼尚往来，作为这些礼金嘛。可是我父亲往生的时候呢，我是忙了好几天了，从祝念啊，一直到父亲的坐期，到他的告别式的前一天，我自己本身要布置会场，要请法师来诵经，所以我已经累得不行了。所以父亲的告别式一做完，兄弟姊妹他们在分配那些父母的最后的金钱的时候呢，那我睡着了，因为我累到不行，我就睡着了。那我有讲过啊，我父亲往生的时候，兄弟姊妹之间呢，我们讲说什么？这里面讲说要有无相通啊。所以父亲往生的时候呢，啊，三个兄弟三个姊妹，我们父母刚好是三个兄弟三个姊妹。那父母要往生的，要父亲要往生的时候，要买棺木啊，要先给定金呐、啊，啊，你还要张罗布置那个灵堂啊，种种都是要会用啊，你还要买一些菜啊、水果啊、饮料啊、布料啊等等，这些丧事后事都要办这些琐碎的事情呢、啊。还有告别式，你要请很多人来帮忙啊，要花很多钱呢、啊。那时候我二话不说，我一拿就拿二三十万出来了，没关系，先拿去用啊，对不对？这叫讲啦，你要有无相通啊。我在家算是排行老二啊，啊，上面有大哥顶着，下面还有弟弟啊，
但是我幸好我都遵照圣神道理在做，我都遵照无量寿经的道理在做啊。我母亲往生的时候我也是这样做啊，我也不例外啊。我岳父往生的时候我也是这样做啊，不是说只有我父亲这样做，我母亲我也是这样做，我岳父也是这样做，我钱先拿出来给他们用啊，我是不会计较这些事情的。所以我父亲往生的时候，我那时候印象很深刻，大概是啊，大概20年前，那时候那他们兄弟姊妹在婚，那个父亲最后留给我们的，我们这个最后给我们的一些兄弟姊妹的这些钱的时候，我睡着了。所以我那人就是我师姐，她就帮我先做处理了。怎么处理啊？她把这些钱呢先归还给我们，当时先垫出去的，我们先借先垫出去，先来买这些东西的费用嘛。那要分的部分呢啊，我家师姐又把它分一部分给我姐姐跟我妹妹啊。因为我们台湾的习俗里面呢 啊兄弟跟姊妹分的比例是不一样的，这在台湾是有这个习俗啊，对不对？比例上是儿子分的比较多嘛，女儿分的比较少嘛。大陆内地我是不知道了，但是我师姐就不让我这样去处理啊。等我醒来的时候，他跟我讲说这样处理，我说 OK 啊，没问题啊，就照这样做啊。就什么就不会新增的嘛，不会增值的嘛。哎，这个很不容易，关卡都卡在钱呢。这里面前面讲修谈获利呢，获利就是钱呢。我以前讲过，我一个好朋友做木工的，他们四个兄弟，父亲死掉还在家里停棺，其中两个兄弟为了父亲的公保费用，我们台湾有公保嘛，那公保人死掉以后，公保会有一个给你的一个费用嘛，对不对？人死掉以后他会有一个，等于说给你的一个你平常缴公保费的一个啊保费的这个一个退休金一样嘛。两个兄弟就为了这个公保的费用，到底要分多少，两个打起来在棺木旁边打架了，哥哥打弟弟的。我那个好朋友做木工的，懂一点善法，也平常跟我都会讲一点善法给他听的。他跟那两个兄弟说：“你们干脆打死算了，我再多买两个棺材。”你说父母躺在那边会不会难过？会不会有这个痛心疾首啊？一定痛心疾首的，我们那还用问吗？他只是爬不起来而已啊。就像我们做父母的，你说你自己的子女在旁边打架，你不要打小宝，小宝不要打，你们欠架吗？对不对？道理是一样的。哪个父母愿意见到这样？我们前面谈到忠孝，谈到很多这些道理啊。所以无量寿里面跟你讲，祸死性增，有所悔怒，一悔怒以后怎么样？一愤怒以后，祸事转机，来世见面呢、啊，更讨厌。所以为什么做见识会有报恩、报怨、讨债、还债啊？就是这样来的，就是这样来的。你要去看安世全师、文昌帝君阴字文跟太上感应篇，太多这种故事告诉你了。这叫轮回。所以无量寿经告诉你们说，后世转记自成大愿。我们讲说大冤家就是这样。所以注解里面跟你讲，世间之事更相患害，虽不临死，应机降不。我们要看得破，放得下，我们要想开一点。你没有听经闻法，你是想不开的啊，你也看不破，放不下了，保证你看不破，放不下。因为习气毛病当家做主嘛，不是清净心做主嘛。你唯有念佛，唯有修净土法门，求生极乐世界，你才会厌离娑婆，你才会放下这些东西。不然的话，你不会心求极乐的。
所以注解里面跟你讲世间的事情啊，这个是带不走的，它只会制造祸害。所以他说世间事呢，这个只会制造你的祸害啦，轮回的种子啦，增加你的讨债还债跟报恩报怨啦，尤其是抱怨啦。所以呢，你应该要急于想破，要看破。所以房院子老居士在注解里面讲呢，劝世间人，尤其是亲眷之间，就亲属之间，应当和敬，不应该成为怨，不可成怨。他说应该要和敬。我们这一集在讲正己化人，前一集里面呢，前几集我们在讲忠孝有悌，所以这里面跟你讲不和就成怨啊。他说当相敬爱，敬爱就是恭敬跟慈爱啊，这里特别解释生疾是我们刚才讲过的生恶跟嫉妒，有无相通就是你要互相互通有无，尤其是在金钱方面能帮助尽量帮助，以我之所有即彼之所无，颜色眼里跟面色，违逆违就是悖逆，逆就是乖违狠心。慧书曰：“一声下气，言不违逆。”你只要低声下气，就不会违逆。所以呢，这边教各位一个好方法：你怎么样在兄弟姊妹之间，不会产生争执跟争吵，就是心争啊，言里言字旁那个争，心争，不会发生冲突跟嗔恨、结怨。最好的方法就这里讲的：一声下气，声音啊，不要太难听。比如说我们讲说哥哥跟你讲一句话，跟父母跟你讲一句话，好好，这叫遗声，好了，这个好了就不高兴了，这不是遗声了，这样够明白吗？要我们讲说呢，调和声受，所以遗声就是说声音听起来那个练波是平静的，那个练波呢是平心静气的，但是我知道这是不容易的。无名一来的时候啊，就像慧中国师啊，跟啊伊曹恩的那种对话，对不对？伊曹恩是宦官的头啊，他问慧中国师说：“无名怎么来的？”慧中国师说：“你是极品官啊，你也配问这个问题？”他说我是一品官啊，他明知道他是一品官的，慧中国师知道他是一品官，故意问他说你是几品官啊，也配问这个问题？伊曹恩就把剑拔出来了，这无名就这样出来了。你看我们这个阿赖耶识，我们这个毛病习气，透过我们的身口意展现这个行为啊，业障就现前了，种族就起现行啊，种族就傲慢的习气啊，共高的习气啊，我称的习气啊。慧中国师说无名就是这样来的。后来伊曹恩觉得很惭愧，知道他是个国师，把剑又收回去了。当他还没把剑收回去的时候，他说无名就这样出来，第一门已经打开了。伊曹恩在觉得惭愧，把剑收回去说：“天堂已经开了。”所以《地藏经》里面讲，啊，《地藏经》的赞记里面讲：“明珠照彻天堂路。”明珠是人人本有的那个性德啊，那个我们儒家讲良心呐、啊，天良。《太上感应》里面讲：“真骨血啊。”明珠照彻天堂路啊！所以你只要一声下气，就是往天堂路走啊。你如果消灾免难，就是一声下气啊。如果家和万事兴，一声下气是不二的妙方啊。
不管是夫妻对待、父子之间、母女之间、兄弟之间、姐妹之间，这里面经典讲得这么好，一生下气、啊、问题就卡在忍不下来了，我就是没有办法忍耐了。你一生下气，就自然而然言不为力，很多问题卡在那个，听得很不舒服。先生跟太太讲话稍微语气重一点，太太要是跟先生讲话重一点，有常常台湾报纸有这样登啊，夫妻骂，夫妻吵架，先生骂太太，啊你去死好了，或者母亲骂小孩说你去死好了，他真的门一打开就跳下去了。哎，真的有发生这个事情呢，这真的讲他叫气死，他真的跳下去耶，你看一句话就害死一个命了。所以孔子教学四科里面，言语是一科啊，说话是一个艺术啊，身口意里面口意占四个啊，最难修的那个口意啊，活得特别标四个啊，身三口四意三啊，杀生偷盗邪淫恶口骂人两舌妄语及贪嗔痴，口意占四个，尤其是这个恶口跟两舌是最麻烦的，一生下气，啊，言不为逆啊。所以哥哥要是跟你讲话，弟弟说啊，是是，没事啊，就不会争吵了。这个案子，刚才讲的这个案子，如果说，哎，你觉得应该怎么分辨这个赔偿金好？你也可以答复说，好了，那我带回去再研究一下，好不好？你纵使很不愿意，你说好了，大哥，那我们再从长计议啊。我们呢啊，现在各自表述了啊，带回家各自研究了，下次再讨论好不好？那稍微声音带一点笑容，声音带一点好听一点，下次再讨论好不好？声音带一点 smile 就笑了，命就不会没有啦。所以先王之言。圣贤的道理，老人家老祖宗的话都是救命神丹啊，问题是你会不会用啊？所以温良恭谦，面无平处是为长河啊。故曰：颜色长河，金钟眼，和颜爱语。你看菩萨要度众生要怎么样？不思爱语，力行同事啊，菩萨要度众生，都还用这四个工具呢。其中第二条叫爱语呢。所以有时候讲啊，说做事呢比做人容易啊，做人真难啊。但是有智慧就不难啊。所以呢，他说以上劝和，下明不和。他上面是劝你怎么和，下面这一段经文告诉你不和的结果，果报是怎么样？他说绝成大怨，变成冤家。像刚才讲这个兄弟兄砍弟，来世绝对变成冤家，就不再是兄弟了，接下来就是变成哥哥要还命债了。人生来一趟，只为了几块钱、几万块、几十万，还要再纠缠好几次，你说值得吗？不是的，不是一死百了。老和尚说，死了以后就没完没了，他马上来投胎。老和尚说，最慢49天就来投胎，对不对？你怎么讨？因果不空啊，灵性是杀不死的，灵性怎么杀得死？你杀死杀肉体啊，对不对？我上次有讲过啊，我那个二舅妈是原住民啊，死掉的时候在家里广场晒稻谷，天气太热中暑啊，
他中暑的时候，那个粪便掉在裤子里面呢、啊。那我亲眼看到的、啊，那时候国中二年级啊，他叫我爸爸过去、啊，为什么叫我爸爸过去？因为他生前跟我爸爸感情最好。你看，连死的时候都叫我爸爸过去当和事佬。他怎么样？他附身在我三舅妈身上啊，大陆叫附体啊，我台湾叫附身啊。我当时小时候就很好奇，我小时候就跟我看到这一幕因果是很有趣的事情、啊、我挺好奇，三更半夜我都不睡觉了，跟着爸爸跑、啊，那去看一下，站在旁边床头看，一直眼睛瞪大大在那边看，凌晨两三点了、啊，我祖母他们全家乱成一团了、啊，大家怎么没看过这种事情呢、啊？我三舅妈根本一句原住民的话都不会说。我三舅妈的身体本来睡觉睡得好，突然间坐在床铺上，说话的语气变成我二舅妈的声音，声音语气全部都像，100%的像。交代我父亲说，告诉我祖母说，他的小孩四个小孩很小。他的丈夫阿灿绝对不能再娶这个后娘，不能再续弦，就是不能再娶太太了。我二舅到现在根本就不敢娶太太，到现在80几岁还不敢娶太太。然后第二个交代就是说，他死的时候裤子里面都是粪便，再烧个衣服给他。你看看，这就是执着吗？对不对？最后一念是什么？印证这个故事跟李炳老居士讲，最后一念是什么？就是他投生的法界。李炳老居士老师果然是圣贤啊！他说临终一念，最重的那一念带着他走，气候来先做主公。还没有来投胎，就在旁边先等投胎了。离开的时候，最后走就是那个夜市阿赖耶识，我们俗话讲灵魂。你要懂这个道理，你根本不敢做恶事啊，全部逃不掉啊。在阿赖耶识里面呢、啊，就是毅力宝藏里面讲的，到地里面造那个内镜台啊，你无所遁形啊，多可怕！天地之间为什么运转这么正常？就是因为因果公平啊，因果公平啊，谁占得了便宜，谁吃得了亏，从三世一看完全公平。所以老法师讲的因果轮转不空，相续不空，循环不空，这三个不空，你要不要听？轮转不空，你现在占便宜，下次换我占便宜，谁占得了谁的便宜啊？谁骗得了谁啊？轮转不空，相续不空，马上接着下面的联系机就是你跟我的联系机，下一回再开始纠缠。所以呢，经典上讲这些道理，无非告诉我们只是一条明灯。他说前面告诉你欠和，后面跟你讲果报，你不要结成大怨呢、啊。或者心争，争就什么？争就是什么？争吵嘛，吵不完就打官司嘛。我这一辈子最幸运了、啊。我从来没有跟他打过官司啊，只有一次帮我老师做证人啊，我老师也是为了佛门的事情啊，被污蔑，被人家告。我因为帮助老师啊，老师是做利益众生的事情啊，他是承担了这个
众生的业啊，我当证人，我只有那一次出法庭啊，一辈子只有那个出法庭啊。所以千万千万不要跟人家打官司啊，没完没了啊。我也常常欠我那些朋友会打官司的伶牙俐嘴的，每次打官司打赢了，我说你现在打赢，你又业力都一大堆，你打赢黑白不分，是非不分，这个讲不进去啊。他们叫做法将，听不进去这些因果跟世间道理，我看他们相都变了，年轻的时候福报很好，那个脸都非常丰腴，我现在看他的相都不行了，对不对？不要作讼。人情会术里面讲，人情平死虽无混恨，唯尽呼声不死斗争，故因祸死。平常你不感觉脾气有多大，大家都好好的，兄弟也都好好的，一牵涉到利益的时候，一牵涉到钱的时候，唯尽呼声，逆境就现前了，恶报就现前，一眼就现前。本来是好朋友，本来是亲兄弟，搞了半天变成冤亲债主，不死斗争，故因祸死啊！所以为什么要学佛？学佛就告诉你，老和尚讲的，谦让、礼让、忍让，忍者无，忍者平安，忍者就安了，就平安了。所以忍住呢，是平安最好的盔甲。所以一时呼起相斗而争讼之心，故引后时心争。这个心争呢，就是说包括吵架、争斗是非，甚至打官司。那么恚怒呢，就是嗔恚，就是愤怒这三毒之一啊。所以一时嗔心造成的小恨，但是冤冤相报，无有几时啊，无有了时啊，没有止境的。怨憎常会，我们八苦里面就怨憎会，这讨厌的偏偏来做兄弟，讨厌的偏偏来做见识，就是怨憎常会啊，拔都拔不掉啊。互相杀害，一言一劣，故引祸事转聚啊，自成大怨。所以忍辱呢，还有嗔心呢，这是我们的贪嗔痴三毒里面会长恶的一个习气。我就讲琉璃王的故事。佛陀那个时代，波斯匿王的儿子就是琉璃王，琉璃太子。他的妈妈呢，就是茉莉夫人。哈，那因为这个琉璃王的父亲呢，波斯匿王当时他是守卫国的国王嘛，他国家很强盛嘛。那么他当时呢，啊，他就看到那个茉莉花园的啊，这一个雇那个花园的那个女孩子呢，叫明月。那么当时因为这个琉璃王的父亲波斯匿王去打猎的时候，经过那个茉莉花园，看到这个明月这个女孩子非常的脱实清新，长得很庄严很漂亮，一时心动，对不对？他就问他呢，他说：“那你是谁的这个女儿呢？”他又讲得太快，又紧张，看碰到国王一紧张，就讲到某某王宫的婢女，那个婢这个声音不是很大声了。那波斯匿王听着说某某王宫的女儿，因为当时释迦牟尼佛的那个国呢是迦毗罗卫国嘛，那佛陀是成为佛一代的佛陀，他们的祖民都觉得非常荣幸，非常的荣耀啊。所以盖了一个大殿啊，很庄严，有一个椅子啊。
那波斯匿王，因为你没有听清楚，他是一个婢女，他听成某某王公的女哦。哦，那结果呢，就把他娶过来了。他是要先去提亲呐、啊。他本来我听那个典故里面讲，他是要跟佛陀他们那个四家族提亲呐、啊，但是他们四家族是太阳之子，就是非常优越的民族，他们是不把女孩子往外嫁的，不嫁给别的族姓的人。他们当时印度有这种种族的这个歧视，所以他只准他们族内通婚，他不愿嫁到外族去的。所以波斯匿王想来娶的时候，娶他们这边的女人的时候，他们不愿意啊，那就派一个什么，派这个明月这个茉莉夫人嫁给他，但是他是婢女啊。所以琉璃太子是婢女之子所生的儿子啊。那在印度他四个种姓里面，他是有差别大义的种族歧视啊，对不对？在印度那个时候，他们婆罗门会受哈刹帝利索陀罗，索陀罗就是卑贱的人民呐、啊，是最低的种姓呐、啊。婆罗门是最尊贵的、啊，那接下来是刹帝利啊，然后再会受啊，索陀罗、啊，那是索陀罗就是贱民之子啊。所以琉璃太子一出生的时候呢，他就会回他的外公家去玩嘛。就是茉莉夫人他们的娘家嘛，那琉璃太子就带了一些童男童女啊，带小朋友啊，才九岁而已啊，都是儿童的玩伴啊。那过去外族那边去玩、啊，也不晓得跑到这间纪念佛陀的纪念堂旁边去玩啊，啊，看起来很庄严啊，里面有一张椅子在那边呢、啊。琉璃太子一时好玩，就坐上去了，那还得了？那是佛陀的椅子，你怎么坐上去了？你下来下来下来。他说为什么下来？他说那是我们尊贵的佛陀所坐的椅子，你怎么可以坐？你是婢女之子所生的小孩，怎么可以坐？他才知道他妈妈是婢女。好，当时非常的羞愤，对的，心中有所愤怒，愤怒心就生出来。所以你看违逆之境，那个违啊是违背的违，逆是暴逆的逆，暴逆就是逆，就是发脾气的。人一碰到逆境，违境就是逆境，一逆境的时候嗔心就出来了。我们每一个人那个嗔心习气都有，只是那个轻跟重而已。我以前脾气也不好，是现在学佛以后，慢慢的慢慢的欣喜这个波雷，这个习气慢慢就不断的忏悔改过，那个诚信就越来越薄，越来越薄，越来越少了，对不对？尤其是当官的，当官都会有官慢啊，我是官，你是民啊，我说什么算话，对不对？官里面两个嘴巴，官啊里面两个口啊，是不是？所以那个琉璃太子马上就生气了，他被赶下来，被羞辱，他觉得说，哎呀。我们讲的士可杀不可辱啊，结果他跟旁边那个童男讲啊，那个九岁的童男就是他的，也等于是他的玩伴跟侍者吧。他跟他讲说：“你要给我一辈子记得这个仇恨。”啊，琉璃太子跟那个旁边的童男说：“你一天跟我提醒三次，我吃早餐、吃中餐、吃晚餐都要跟提醒三次。”你说他不记得都很难呐、啊。每天要跟提报告太子，你要记得报仇；报告太子，你要记得报仇。你说要命不要命呐、啊？永远都要记得，永远都要记得。我们俗话讲的“此仇不报非君子”，这错了。这什么“此仇不报非君子”？是小人的，什么是君子？好了，在他儿来也是不断的心，不断的心。等到他爸爸往生了，波斯匿王往生了，他接掌大位，挥兵攻打四家族。佛陀不是没有神通啊，佛陀有神通啊，佛陀知道他的四家族要被灭掉啊。佛陀就在路上在等啊，
要什么？要等那个琉璃太子？哎呀，不要去杀亲族了，冤冤相报何时了？他就问佛陀说：“佛陀，你为什么不在树下打坐啊？你为什么在太阳底下打坐啊？”佛陀说：“哎呀，亲族都要被灭了，没有树荫可以遮盖。我们讲说主运就是宗主，只是一个主运嘛。他说都没有主运可以庇护了。”他很尊敬佛陀，三次他都不好意思过那个路口。他尊敬佛陀，到第四次他知道佛陀在那个地方，他就绕道而行，到另外一个路过去了。灭释迦族，释迦族真的被灭了，神通抵不过业力啊。当时在佛陀旁边的一个大菩萨目犍连尊者，神通第一吧，他也想救啊，他就赶快把释迦族里面的三千人的神树呢塑在钵中，放在天宫，因为保留一个种嘛，不要全部被灭掉嘛。那三千人的神树塑在钵中，用神通力把它放在天宫啊。等到城门打开，天宫的钵拿下来，全部变血水，血水就被杀死了。弟子都不了解不明白，为什么伟大的佛陀你的种子被灭掉呢？佛陀就讲，无量劫以前，现在的释迦族的祖民就是那个时代的宜春的移民，那个宜春的移民捕了一个渔网跟很多这些小鱼，现在的琉璃太子就是那个鱼王，现在他的兵将就是那些螃蟹啦，那些鱼的虾兵虾将。佛陀说，当时整个村落里面唯一没有吃那个鱼肉的只有我，但是我有在那个鱼王上面好玩，我把它敲三下。或者说我每次想到这个事情，我头部就痛三下。所以莲池大师说，病有业起，业有心造啊。生病不是没有原因的，生病通通是杀业造成的，恶业造成的，身三口四意三造成的。所以我们忏悔要怎么忏悔？罪从心起，相心忏。心若灭死，罪亦亡；心亡罪灭，两即空。逝者名为真忏悔。你不能再造恶，忏悔过去，悔不再造，才有办法改变现在的苦境跟业力啊。所以我今天问我一个莲友，我们在共修，他跟我讲他的师兄皮肤会脱皮，会掉皮，都会掉皮。我就问那个师姐说：“哎，我们也有帮他鼓励他印经典、印感应篇、会篇呢。”我们就问他说：“我今天问他说，哎，那你师兄那个皮肤现在掉皮，会掉皮肤啊？皮会掉？我说现在怎么样？”他说：“我知道原因了，我知道因果，我知道原因了，知道就好。”我说：“太棒了，从知道那边忏悔，一定药到病除。”就像我以前我一个莲友一样啊，我们住在这边东吴一个莲友啊，共修的时候说：“哎呀，黄师兄，我这脸上都长麻子啊，为什么一粒一粒像蚂蚁一样，一粒红红的，整个脸都是啊。”他说怎么办呢？当时他要找我的时候，连刘贵黄叔兄不要理他啊，他那个是艾滋病啊，我们台湾叫艾滋病啊 AIDS 啊，那么艾滋病怎么会长这个样子？不可能在乱说，对不对？他说哎呀，那个是艾滋病，不要理他。我们学佛人怎么会说不理他呢？对不对？直心身心大悲心菩提心也啊。他问我，我看一下说，那你有没有杀蚂蚁啊？
那你怎么知道我是阿蚂蚁？我说不是用猜的啦。他说有啊，他说我家就发现蚂蚁窝啊，我跟我儿子就用爆竹捡起来烧一个火，把全部把它烧死啊。这因果很可怕，你知道吗？我妈妈要往生的时候，在我家住念，我家那个住念室里面，那个住念那个房间，那个是榉木地板，就是木头地板。那蚂蚁不知道怎么来的，怎么一个一个都跑出来，跑到我妈妈身上去，那我挡都没办法挡，挥都没办法挥。我在想说，平常更没看到蚂蚁，怎么今天这么多蚂蚁啊？后来我们在守期期间，在坐期期间呢、啊，我妈的灵堂住在我家嘛。那个电锅盖拿起来，头都是蚂蚁，怎么跑进去我都不晓得。你想一个电锅盖，我们台湾那个电锅大概是这样吧，对不对？大同电锅嘛，那电锅盖拿起来，整个盖里面头都是蚂蚁。你说我会不会吓掉？我当然吓掉，说怎么都摸这么多蚂蚁过来，怎么进去我都不知道。后来全部给他啊，那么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把他拿到外面公园去放生掉。当然跟我妈妈有关系啊，她阴雅人啊，以前我小时候就看过妈妈，这蚂蚁是这样吹，就把它妈就吹死的。所以我现在只要看到妈咪，哎呀，蚂蚁菩萨，对不起啊，请你签单搬家一下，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就请他走路了。千万不要去伤害任何一个生命，他们都有嗔恨心，蚂蚁也有嗔恨心，只是不会讲话而已。对不对？任何蠢动寒灵都有嗔恨心，他一个力量不能报仇，你命中他一定来，你临命中他一定来。我看太多助念的，我在基隆也助念一个菩萨界的，在永和也助念一个老菩萨，在基隆那个更可怕，那整个眼睛耳朵里面都是蚂蚁啊。那板桥那个也是一样啊，那个在住店的时候也是整个嘴巴都是蚂蚁，耳朵都是蚂蚁啊。他为什么不爬到别的东西身上？为什么爬到你身上？他报仇啊，最后一刻啊，我要报仇，你要走啦。所以佛陀就讲他自己家族的故事，被灭就跟杀业有关了、啊，那也不过是一个嗔恨心开始而已啊，一个小小的一个种子而已啊。他说你是悖逆之子，你不应该做那个椅子，这样的一个侮辱，他马上起嗔恨心，造成整个族都把它灭掉。所以我们说嗔心起来叫火烧功德林啊。所以世间冤报的事情，互为祸害啊，既造业因，必结恶果啊。报应虽不立即显现你当时，虽然眼前看不到报应啊，但是他说呢，故因虽不临时，就是当时没有产生果报，但是并表示说他不会产生果报，虽不临时的意思是这样。但因果不空，因果不虚，决当报偿以后世，来世一定给你报到，故因应激相迫，所以呢，众生但知未果，但知未果，就是但只知道怕，因为众生怕果，是众生只知未果，菩萨则是未因也。好，那么这一段里面呢，只要是我们谈到这一个雍丘令。啊，刘举他叫大家劝这些百姓呢，愤怒可忍呢，特别讲这个愤怒可忍呢，我用这一个啊《无量寿经》的这个注解呢来解释呢，这个嗔恨心呢是人人都会患的毛病习气，而且是非常可怕，会结怨啊，会结成大怨，所以我们学佛人呢，务必我们一定呢啊要遵照老法师讲的啊。谦让、礼让、忍让。那么最后呢，我们来啊，这个报告呢，老法师对正己化人的这
这句法语的开示。老法师说呢，正己法人这句话很重要。他说呢，从这一句以下是讲化他，化他就是利他，在帮助别人，在度化别人。那么这一句正己化人，他是总说。他说呢，汇编里面注解的很详细，什么叫正？切不可易，切不可易就是不能够变动，你不能够变动不动摇的，就是化者自然而然，正己化他的正，正是什么？切不可易，不可以变动。那什么？坚定的信心。如果你往生极乐有坚定的信心，那是信念心里面的真信切愿。就印光大师说，一万头牛你牵都拉不走，这样坚定的信心。甚至印光大师里面讲说，天王给你做你要不要？说不要。这叫坚定的信心，这叫正己。你有坚定的信心，坚定的愿力，你才有办法去度化众生啊。所以菩萨呢叫难忍能忍，难舍能舍啊。所以呢要有坚定的信心，坚定的愿心。那老法师说，我们坚定的信心跟愿心是什么？是求道啊。大圣经典里面讲，明心见性，见性成佛啊。那对我们净土来讲，就求生极乐世界啊。这就是什么？这就是我们的信愿啊。那你求道是干什么？是要求正果。正什么果？在佛法里面讲，阿罗汉是正果，菩萨也是正果，阿罗汉是正觉，菩萨是正等正觉，佛也是正果，无上正等正觉啊。那你也想要求正果，你要先断烦恼，你烦恼习气不断，我们修学就谈不上成绩可言了。那么大家都知道，见思烦恼断了，才能证阿罗汉果。虽然我们断不了烦恼，但是我们要向断烦恼这个方向走啊，这个条路上走啊，你才有办法烦恼一天比一天轻啊，一个月比一个月少啊。那么你的生活才会活得更幸福、更自在，那就会快乐啊。佛法里面讲法喜充满啊，那是真的。你现在如果去问刘树云菩萨，他有没有每天法喜？他每天一定在法喜里面。昨天老法师在台南郡中学会、台南国学书院，老法师昨天在上《无量寿经》第四回学习班里面，我听到，因为我是进摄影棚，听到学习班里面刘树云居士报告的“灵动千江水，不动道人心”，哎，他讲的真是好，真的是好，没有话说。有见地，老和尚说有悟住，最后呢，刘树云居士还用法语来做结尾，他自己写下的法语四字一句，四字一句，这就是什么？他活在法喜充满的生活里面。那他为什么法喜充满？他一定是烦恼越来越少啊。他烦恼如果没有少，他怎么有办法缴出那么好的学习报告呢？老法师战力有加呢。所以就是老法师说，我们要往断烦恼的方向走，这个叫正己，端正自己的力量，端正自己的信心跟愿力，这叫正己，你才有办法化他嘛。有时候你就是不是在说法吗？说法不是在化他吗？不是在修舌根三昧吗？我们说讲经说叫红中眼教，他不就红中眼教吗？
他不就在做劝转、四转、正转吗？三转法轮吗？他不就在做普贤十大愿王里面讲的勤转法轮吗？对不对？他不就在转法轮了吗？说法度众生就是转法轮，你怎么说法度众生？你要先正己啊，你智慧没有生，烦恼没有断，你怎么去化它呢？你怎么去正己呢？你就要断烦恼，断自己的烦恼习气毛病，你才有力量，智慧的力量去教化他人，叫化他。所以我觉得老法师这段讲得很好，他是用佛家角度切进来。所以老法师说呢，同修里面也没有人有这样的一个法喜充满。他说有才会真正受用。我们佛里面讲什么叫受用？真正的享受叫三昧，真正过正常的生活，真正的享受，享受那个禅业为实、法喜充满的那种享受，那叫正受，那叫三昧。所以三昧叫正受，真正的享受。然后法师说，只有真干才有办法法喜，不是真干没有法喜。所以为什么有些学佛学到满脸忧愁呢？满脸的烦恼呢？忧愁、苦闷，整个脸结成一团的，心结没有打开。没有真干，所以我常常看到学佛人呢、啊，不能红光满面呢、啊，就哎呀啊，你怎么这个额头都亮亮的、啊？他法喜，他有相应。你如果修到后来，脸都黑黑的，乌云罩顶，你一定烦恼很多。不用骗别人，我常常看念佛，我说你有心事的，对不对？所以学到后来可以帮人家看相。学到像金山和尚，可以帮人家算命，学佛这么好啊，可以帮人家算命，啊，可以帮人家看相。你要正己才有办法化人啊。那么从什么地方干起呢？古德教我们很多，最要紧的，不妄语开始。这是真实的教诲。我们修行从哪里修？从不妄语修起。我们刚才讲口业最难修，嗔恨是你从嘴巴出来的。心争，刚才讲无量寿里面讲心争、争吵、诉讼，也从嘴巴出来的。所以老法师跟我们讲，从不妄语修起。所以你们不是常常听到讲经都会这样讲，佛陀是真一者、实一者、如一者、不妄一者啊，不疑一者啊，佛陀是这样的。所以无量寿里面讲善护三类，第一句话善护口业，不讥他过。我们从不妄语开始，从这里跟金才能相应。那古德教我们修一心不乱，阿弥陀经里面讲修一心不乱，弥陀经里面讲一心不乱心不颠倒，他说一心不乱是定，心不颠倒是慧。如果能够做到一心不乱呢、啊，心不颠倒呢，当然善护三力是非常重要。可是老法师说从哪里开始，怎么样可以做到心不颠倒、一心不乱呢？老法师说：知识多时烦恼多，智人多处是非多。这两句好好把它记起来。事情知道太多，烦恼也多；认识人更多，是非就很多。张家长，李家短。像我现在就不错了，
好，在佛堂用功，不看电视，不看报纸，没有电话。现在手机很容易传达智慧啊，尤其是 LINE， 台湾叫 LINE， 大陆叫 WeChat， 微信，对不对？我常劝朋友说，不要再 LINE 了啦，赖一大堆智慧，那最麻烦。我常跟我也跟我朋友家人讲，太浪费时间了。那就是什么？知识多使烦恼多，世人多次智慧多。老法师举一个例子啊，这是老法师说的哈，不是我说的。老法师说他们有个出家受戒的戒兄，受戒以后两年呢，他们同戒的一个师兄某某法师，受戒以后不久，大概是半年时间，要去南部闭关。老法师说很好，我很羡慕。对不对？所以老法师说啊，闭关什么人修的，你知道吗？老法师说，烦恼断了能可以闭关，烦恼还没有断不能闭关。这个故事就讲这样啊，对不对？当然，闭关是好修行啊，断绝一切外面的来往啊。老法师说，我也很羡慕他有这么个福报可以闭关啊。过了一年。老法师有个因缘到南部去，特别去观访拜访他，因为他在闭关的时候有跟老法师借了几本书，一本书呢叫《中观论书》，分量也不是很大，《现庄师》12册。我们常常是这样啊，哎呀，这个假期啊，4天的连假，我要看哪几本书，看哪几本书，一本都没看到。你相不相信？我自己就有这个经验啊。比如说到国外去，飞机上带一大堆书，我这本要看，这本要看，到飞机上一会上飞机，一下飞机一本都没有看，连同不动带回来。我有这种经验的。老法师这个戒兄这样，借了这本《中观论书》12册，他说要到官网去用功看一看。过了一年，老法师去拜访他，他说：“觉兄，你向我借的书看多少？”他说：“第一本还没看完，十二册第一本还没看完，已经过了一年，一本还没看完。”见了面以后，他跟他讲天下事，说这个道场那样，说那个法师那样。那法师说：“他在关网关起来，不是关起来，消息怎么这么灵通？”他说：“我在外面一无所知，听他给我讲新闻，那闭的是什么关呢？”一点成就都没有。他说呢，后来这位法师跟白胜长老呢，到南梁槟城极乐寺。他说呢，白胜长老是住持，请他做当家。在槟城呢，待没多久就过世了。老法师说，这个人是好人，跟老法师交情也不错，就是喜欢打听，这是我们的毛病。其实很多人蛮喜欢打听消息的，当新闻媒体传播站，我们叫做广播站。哎，那个人怎么样啊？他又传达出去了。我都不喜欢打听，我老老的记住老和尚讲的，知识都是烦恼多，不要知道就好了。你知道烦恼就来了，怎么办？不知道就没事啊，知识多时烦恼多，人认识太多也不好，世人多智是会多，有时候看不出来，久而久之人处久了毛病就出来了，是会就出来。所以大法师说这个人是好人，跟他交情也不错，就是喜欢打听。他说呢，古人讲知识多时烦恼多，他烦恼多心定不下来。现在人为什么心定不下来？知道事情太多了，尤其这个 LINE 跟 WeChat。 我当然不是说这个东西现在通信工具不好了，你真的有需要的时候，有时候通信，比如说 WeChat 他讲话电话不用会用，对不对？
那你谈佛法可以啊，啊，你谈是非呢？所以机器跟网络没有好跟坏，是你怎么用它。你用它，它会增长你的戒定慧；你错用它，增长你的贪嗔痴。体无自信嘛，相无自信嘛，但从虚妄颠倒心起嘛。《淡雅经》里面讲，但从虚妄颠倒心起，沾杂善恶业报经中，你有提到这一段，藕益大师有讲，都是我们的虚妄心，我们的颠倒心在作怪啊。烦恼就这样来，是非就这样来的。所以净空老法师跟我们讲，同修不论是出家在家，清净心很重要。跟自己不相干的知道那么多干什么？净空法师说，很多人都晓得，多少人给我写信，给老法师写信啊，老法师连信都不看，看什么？他说我不想知道那么多事啊。他说 写信给我干什么？老实念佛就好了。以前印光大师在的时候，很多人喜欢去见印光大师，每次都被骂，你还见我干什么？在家念佛就好，你还见我干什么？那么呵斥把他骂回去啊，是真的啊。我们人就喜欢凑热闹。我前几天到极乐寺去见老法师，我就接到那个手机简讯，某某师姐传给我。哎，师兄啊，黄老师，我正在极乐寺哦，参加研习班了，你可不可以带我见老法师啊？就是这样啊，啊。所以老法师说呢，我们每天讲经已经是很多事，还要搞这些不相干的事情干什么呢？大错特错。他说认识的人越少越好。那老法师说他身上所带的电话号码的小册子不到二十个人，但是这个是必要联络的。他说这是要联络用，非必要他不记的。他说不需要的我就不记的，有需要的我才要记啊。人的名字我也记不得了，见了面很熟悉打招呼啊，他说你姓什么叫什么？老法师说我不知道。他说你看老法师讲经说法辩才无碍，我每次看老法师讲经才两行字讲两个小时，难道他没办法记名字吗？以他辩才无碍，他没办法记吗？像这些圣贤大菩萨，他们都一而不失呢，他们看过可以过目不忘呢。所以老法师说，不相干的人、不相干的事不要记，一个人多自在。如果记几个人名字，为什么不记几个活菩萨名字吗？我以前有一个长官啊，哦，他说他很聪明啊，只要跟他见过面，名字马上记起来。我看他后来好像也被新闻媒体攻击得很厉害，被媒体跟民意代表修理得一塌糊涂，是这样啊。我跟你讲，我有一个长处啊，也是我的短处啊，我名字都记不起啊。我每次去那边，哎，师兄你姓什么？你贵姓？我真的不会去记他名字的，除了几个特别的、很特别的朋友、特别的连友。像蔡礼旭老师，这我一定要记起来了，对不对？周永山老师啊，陈大卫老师啊，陈志颖老师，这我都会记起来了。那不重要，我都不记了。我们学学老法师，记那么多做什么？对不对？他说：“为什么不多记几个活菩萨名字呢？啊，多念几句佛号，那么阿弥陀佛，那么阿弥陀佛呢？那么阿弥陀还可以救你呢。你记那么多名字，他还不见得会救得你呢。”他说跟活菩萨做朋友，跟活菩萨打交道，我们前途才有希望啊。所以古圣先贤的教训常常记在心中，依教奉行，他们的教诲都是帮助我们得结正净，这是真实的教诲。
他说人跟人之间最大的过失，最大的障碍就是传播是非。修行为什么不能成就？你听听在一块讲的都是是非长短。他说以前我们提到一个公案，两位修行人，修禅定的法师，他们在定中啊，看到两个出家人在说话，那护法神在旁边围绕。过了一会儿，护法神走了，又一会儿妖魔鬼怪来了，围绕了他们。他说这是什么缘故？他说这两个禅师在讨论佛法，所以有护法神围绕。过了一会儿，这两个人在话家常，护法神就走开了。话家常以后，他们两个在谈论是非，妖魔鬼怪就来了。所以你常讲是非，论长短，你要记得，你要晓得，你的周边都是妖魔鬼怪。你听到这句话就不敢再讲是非了，对不对？旁边都会妖魔鬼怪，旁边就有一个妖魔鬼怪跟你在讲是非，那个是妖魔鬼怪，对不对？就没有护法神了。如果能够得到诸佛护念呢，龙天善神保佑呢，心在道上，心在菩提，念念都跟阿弥陀佛相应，念念都在解，你为什么不戴起耳机听佛号呢？现在像播经机这么方便，戴起耳机听播经机，无量寿经刻住多好，连外面按喇叭你都不要理他，你就不会起嗔心了嘛，对不对？要不然他开车，他瞪你一眼，你也瞪他一眼，你就跟他飙车，两个就打起来了。这就是什么？老法师讲的，你心在道上啊，我们起心动念有感，诸佛菩萨就有应啊。如果我们是不善的感，妖魔鬼怪就有应啊。妖魔鬼怪从哪里来？从你自己的心念把它感召来的。你起的贪心，你起的嗔心，你起的愚痴的心，把妖魔鬼怪感召来的嘛？不是他妖魔鬼怪找你的，是你把他找来的、啊。起了个恶念，说了一句恶言，都可以把妖魔鬼怪找来。修行人为什么要干这种事情呢、啊？岂不是大错特错吗？你看。我们听到老法师这样讲，我们以后就不敢再讲是非，因为讲是非旁边都是妖魔鬼怪，等下灾祸就来临了。所以古人讲教训很有道理，知识少死烦恼少，与自己不相干的事情用不着知道太多，不认识的人少接触，接触没有好处。为什么以前的佛事都在山上？因为人机罕至，人机到不了，心清净容易成就。我们现在都市的环境很不好修，所以呢，我们要谨记老法师这样的一个开示，我们心才会清净，心才会跟菩提相应，跟般若相应，那就容易得定功，那自然定到一个程度，智慧就开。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若讲到不妥之处，请各位同修大德批评指教。阿弥陀佛。